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戴老板。过完双11之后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受到这两个男人的狂轰乱炸？不管你们怎么样，但是 Oh my God， 我的钱包已经空了。那么我们接下来看看柴柴是什么状态呢？你是魔鬼中的天使，所以送我心碎的方式，是让我笑到最后1秒为止，才发现自己胸口插了一把刀子。你是魔鬼中的天使，让恨变成太俗气的事，从眼里流下谢谢